像这样的咳嗽，对于家住涿州市的王素贞来说，已经持续了30多年了。每到一入冬之后，这种烦人的咳嗽便开始变得挥之不去。我是从85年那年有一夏天开始，也是感冒引起的咳嗽，特别厉害，总是咳，我印象特别深。从那之后吧，是年年冬天咳嗽，什么药对我都不灵，一直到咳嗽到开春。冬去春来，虽然说只有1季的时间，但是无论怎么医也医不好的咳嗽，不仅每次都让王素贞咳得撕心裂肺，同时也影响到了她正常的生活，这也让她感觉十分苦恼。一个偶然的机会，王素贞从医生那里得到了一个治疗她这种咳嗽的偏方，在吃了几次之后，她的咳嗽得到了很好的缓解。那么一种连很多医生都很难治疗的咳嗽，一个偏方又是如何将它缓解的呢？煎出来做好了，这里边这黑颜色是蜂房，蜂房就是麻蜂窝嘛，麻蜂窝就叫蜂房。治过的蜂房把它搞成粉剂，然后每一个生鸡蛋里边放上3颗蜂房粉，搅拌均匀之后呢，不用油，不用盐，干煎出来，然后吃这个。治疗咳嗽是在辩证的基础上，对吧？针对一些大多数的咳嗽效果都小，但是也不是说所有的咳嗽都可以用这个方子。你包括慢性咽炎它引起的咳嗽，你就不能再用这个了，那可能我就要配6升丸了。所以就是一定要适合他这样肾、肺肾都阴虚、都阳虚的，对虚寒性的咳嗽是用上它。我这个方子是从哪学来的？是从我在上学的时候，一个。玉溪名老中医谢希图老中医，我跟他的时候他已经95岁了，他就有很多偏方，就包括这样用这鸡蛋。每一个方子它有它的局限性，也有它的针对性，所以要用来，就像你说的，要找医生来判断。